那这个我们那位金门乡亲哦，他现在应该已经在办这个，就是他原来在金防部嘛，那现在他已经在办相关的停役的准备，就是他的身份很快就应该会变成不是现役军人。那我昨天也有请教，如果说不是现役军人，这个事情可能就会比较好处理哈。现役军人当然就稍微复杂一点，所以他已经在办相关的这个手续了，可能是停役了，就是停役，或者是如果或者是可能他在思考回去以后，因为我也有来传达相关讯息了，回去我会跟他的家属再沟通。那昨天晚上这个相关单位是有跟我讲说，如果家属愿意过来，还可以先让他过来看，也不用担心。在海警船的船上，在福建，对，但是他都有打电话回家报平安，当然可能也可以退役了，家属也是这样表达，刚刚这样告诉我。那这个我们在沟通看看怎么样做是比较妥当的，让案情可以更简单，调查可以更迅速。